这十二个乐器我都是自己硬憋出来的吧。像多的东西，就是管完票号那些，自己多也是自己琢磨。我叫刘长英，年69岁了，农民，种地的。秋收完了以后，就是做点乐器，自己找点锣。十来个葫芦，这个我解开，这不是？这，根据这个面积做个小提琴。做乐器穷13年了，一定做了一定是7、8年的乐器。刚开始做乐器是，他们几个兄弟夏天都拿着找个凉快地方，冬天找个暖和点拉，他们拉得很好。哎呀，我觉得也很，怎么拉呀？咱们这个人还有会拉的，我这么管，这么好听。咱也参加他们这活儿玩玩。自己手里是没钱的，是全部投入那个，贷的款都没地方了。他们玩都是三四千一把，我也有点不服气，我也不太相信。我呢就想做一把，我想做个。就是我叫他们去网上搜了以后，就是量的尺寸划的，这个上手多好，这个位置多，这个位置多好，这个位置位置多好。这所有的乐器我都是自己琢磨着，自己硬憋出来的吧。农村不讲话，憋木匠是硬憋的，憋这个木匠有时候没有老师自己憋着憋木匠，认为是这个也是憋的。怎么学会？自己学的。我不会谱，我还不识字嘞。不知怎么学的，反正怎么摸着吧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晚上好。我们是快乐五兄弟胡岛国乐队。我们这个胡鼓的乐队呢，都是60、70来岁的壮胡老头，他们有正规这个乐器，有好艺术，我是啥没有，我说我自己投乐器。他说你这胡捣鼓是什么？我说那个咱们个上场吗？他说这在个胡鼓的那个胡鼓捣，干脆咱起个胡鼓捣乐队上吧。哎，这个乐队呢就那么形成了。啥时候不能用了？现在就在那做，天天到天黑，那啥呀？要挣票才行。不是为了钱，我是为了自己，自己高兴，自己痛快。你这别说，自己愿意怎么着，不顾别人的感受。这个年龄了，不自己找点乐玩玩。你们这屋里那天空的烂了，你干啥还用完呢？这东西死了多少算万去？怎么不自己不倒去？就为的是什么？他们工艺的。糊糊的，不过也是糊糊的，在经济收入是没有，我去，吃不好喝不好。这个破电饭锅。但是呢，从这个精神上，比吃的好、喝的好，还有痛快的多。你糊糊的就糊糊的嘛。那边有的说，我们这伙子疯子，我们这伙子就是神经不好啊，得了这种病。好玩好跳的这伙子就是一种神经病，你无法治的，就是疯不死。有一天，那就是怀一天，那就玩一天，疯一天。